知途的船长。有一个旅客首次搭乘客轮，他同船长聊起天来。船长先生，你对河中每一处险滩一定都知道得一清二楚。船长说，我对河中的险滩并不全部清楚。旅客惊讶地说，你不知道哪里有险滩，怎么能开船呢？船长说，为什么一定要在险滩之间探索呢？我知道深水在哪里，不就够了吗？生命当中不需要有太多错误尝试，跟随先圣前贤的脚步，将会减少许多摸索的路。毕竟前人走过的路是迈向成功最好的捷径。多学习一些伟大的榜样，以使我们可以知道如何面对未来。